今儿来做个晚饭吃吧。那年买这个鲢鱼多少钱一斤？俺这儿卖20，正好这一条鱼1斤。回来先不用把肚煎开哈，先和我这样式煎成蛋儿，然后再拿个筷子这样式一转，它肚里边的东西就出来了。把它洗干净呢，放盘里边。把这个北北南瓜给它洗干净，它放台板上面给它一切2块。咱今天来换个花样吃，先撕这一半哈，看看好不好吃。好吃明天再做。从中间再给它切一块吧，这样是熟了快。切好了，给它装这个大碗里边。用这个料理机来打上点饭沫，挖一撮放这个南瓜里边，再少放上点咸盐，以后把它拌拉均匀它。再放上点黑盐、黑胡椒，再挖它一撮这个咸鸭蛋黄，放上点花生油，以后把它拌均匀它。那是有爱吃这个咸蛋黄、焗南瓜呀什么的。如果出去吃饭的话哈，我10会儿有8会儿爱点这个菜。把它拌拉均匀了以后，放烤箱里边给它烤。180度烤它20分钟。这个空呢，再整上点大米。听见雪一片一片一片下不停，念着你一颦一笑一世不远行。再来焖鱼，放上点大料和辣椒，把这个葱姜蒜放上去，给它爆锅。再放上面酱和酱油，把这个香味给它炒出来。再把刚刚洗好的鱼给它倒里边，给它搁噜。再给它倒上啤酒，不用着急盖盖哈，叫它把这个味儿泡一泡再盖。这个是前2天那会儿我烤了桑叶哈，倒就干了，这2天把它忘了，把它冻起来，一会儿再烤一点。这是这2天前得了，回来我就把它洗干净了，放在这个地方透露了。等会儿那个南瓜烤好了，再把它放进去烤。这个鱼看看有没有湿鱼，这个汤留一点哈，一会儿好泡米饭，放上点香菜就把它盛出来。再来做一个下饭菜哈，就是烤这个鸡蛋，把它煎一煎，煎熟了把它盛出来。锅里边放上点饭沫，以后倒上点味极鲜，倒一点点水，然后再放上点蚝油啊、薄糖和番茄酱，少来一点咸盐，以后把它搅和均匀。色儿不太好，再放上点老抽，把这个鸡蛋给它倒锅里边，给它稍微一咕嘟，等这个汤汁别浓稠了哈，以后就好了。装盘里边，再放上点香菜，俺弟上锅这个老好吃了。这个南瓜也烤好了，把它盛出来，再把这个桑叶放里边给它烤。干嘛？你看，海鱼汤。